订阅分享小铃铛，给喜欢的你第一手最新的消息，给不喜欢的你第一手最讨厌的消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肉肉。今天呢，我想要来玩一个新的游戏，叫做《痞子英雄泰索斯遗迹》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记得给我们一个赞，顺便留言分享你的心得，让我们知道。如果你是肉粉的话，现在马上先给我按一个赞。这个是我在 eShop 上面看到，看起来好像蛮可爱的游戏，然后又是很像 RPG。我在网络上看，也有人说是什么萨尔达加地下城这样。那当然，这种游戏我通常看到美术风格又有一点点的点阵的感觉，我就会毫不犹豫的把它下载下来。那这个游戏《痞子英雄泰索斯遗迹》呢，是在2月23号发售的，那会在 Steam 跟 Switch 的平台。那因为目前还没有发售嘛，然后但是在 Switch 上面已经有看到体验版，所以我就想说，那不然就下载来玩一下吧。看起来这么可爱，应该是还蛮不错的吧？那我们就马上开始吧。好的，这个游戏好像是可以1到4人玩哦，然后多人线上是2到4人哦。那因为我们也是算是没什么朋友的，那当然这个就不用说，绝对是要选单人游戏啦。这个看起来前面看起来感觉蛮像那个勇者斗恶龙的哦，还可以选颜色是什么意思啊？头像的颜色吗？那我当然是一定会选最华丽的那一种啦。我选这个荧光绿好了。那图是这个，我不知道跟那个职业有没有关系哦。但是我向来通常玩这种类型 RPG， 可以选职业的话，我应该都会选一个战士什么之类的。确定？肤色吗？我是最喜欢最黑的这个了。发色那当然是一定要跟你的肤色做一个高对比的嘛。斗篷颜色也可以换啊，那一样荧光绿好了。人物看起来似乎是点阵的哦。远古时代，泰索斯岛受到百年战火的摧残，四位女神陷入了对抗四尊泰坦巨人的漫长战斗，令芸芸众生念太慢了。后来四女神终于了解到他们无法真正打败泰坦巨人，于是他们牺牲了自我，将泰坦巨人封印在四座大地下城内。OK， 所以就是泰坦巨人跟勇者之间的对决喽。时间慢慢流逝，泰索斯逐渐复原，所有生灵之间的平衡也归于完好。许多年过去之后，雷诺斯大陆的探险家们经由海路四散而出，占领了许多怪异神奇的新天地。他们最重大的发现就是泰索斯岛这片异乎寻常的土地，充满了各种全新的资源、神秘的古代遗迹以及沉迷许久的魔力，而这魔力正是源自于女神及泰坦巨人之力。随着泰索斯新住民的人口逐渐成长，原本的居民们被迫迁至沼泽地带，岛上的土地和水源都遭到大肆开发，脆弱的平衡因而动摇，泰坦巨人再一次苏醒。巨人吸收了泰索斯岛的痛苦，终于削弱了他们的地下城的结界，并释放出他们的爪牙。这个新建立的文明帝国瓦解了，泰索斯就此荒废，消失在时光的洪流中，只留下了神话和传说。那时起，泰坦巨人的力量不断成长茁壮，他们很快就能完全破除束缚他们的结界。衰弱不堪的女神灵魂们，如今选中了一群人，孤注一掷的恳求他们的帮助。我觉得我这个讲起来很像是那种很怂的那种戏剧。工匠、法师、科学家、探险者以及大胆的勇者们受到了召唤而回到泰索斯，同心协力再加上女神的帮助，他们就能够击退泰坦巨人的大军，打败他们的看守者，彻底恢复世界的和平。一场壮烈的激斗等着他们，必须穿越崎岖的地形，探索远古遗迹，深入千变万化的地下城，并迎战未知的怪物们。现在就看着这群人如何重建遗迹，并成为第一代的泰索斯勇者。有玩家第一次玩本游戏要进行教学吗？当然要进行教学。哦，好可爱哦！这个感觉确实是很像以前萨尔达那种感觉哦。哟呼！我看一下 ，Y 是皮卡的。哦，跟萨尔达蛮像的，就是会有那个体力表，
然后他很累的时候旁边好像会流汗。哇，还有叹息声，还不错，冲刺哦，用职业技能以提升速度，用宝剑劈砍啊，R 哦，按 Y 是劈砍啊，按右边香菇头的方向键也是劈砍。然后如果你冲刺的话，右边会有蓝色的，算是你的体力吧。然后左边绿色的就是那个，是你砍的类似气力吧，如果下降而且无法使用特定。哦，这个哇，这个反馈不错，攻击的反馈还蛮有的哦。左上角可以看到我们的那个血量哦，跟一个魔法，很像魔法的东西。想开启宝箱可以获得强化的物品，我拿到钥匙了。钥匙开门，哦，自己就会开了。按 ZL 可以开启盾牌，这样，但是会，耐力会减少。用盾牌的话，耐力会减少。OK。哦，可以边防御边砍哦，但是因为耐力会下降，所以要小心。哇，这个真的蛮可爱的，真的是我喜欢的风格，我觉得我应该会入手哦。啊，不能连砍就是了。那我要怎么看我的物品 ？ZR 是地下城中满是陷阱，小心任何不对劲的地方。一下，哇！我靠，吓死我了！攻击出台，点火就是按 A 啦。哦，这个是什么？踏上传送门就可以传送到另外一个地方。哦，它的震动还蛮不错的哦。任务弄清楚这里是哪里。小地方，因为我不确定，这个好像是那个 Team 17做的哦，他们的做的其实都还蛮不错的。哇，大家可以看到，现在有很多种职业在裁缝店中解除锁定，所以是换衣服就可以换一个职业吗？缓慢重装甲，敏捷而脆弱，盗贼、骑士、法师、巡灵客，这应该就是那个弓箭手、女巫、海盗、猎命使。哇，又有点像宝可梦的感觉了。格里夫，嘿，你醒啦！我发现你看起来惨透了，看来你的生命力比我想象中强呢。你问这是哪里？你的脑袋肯定撞得不轻。这里是泰索斯岛，你呼吸看看泰索斯的新鲜空气，很不错，对吧？我是格里夫，毕生以建造为业，一直有一个梦想，就是要来这片土地建造一座名为因托里的城镇，要费好大一番功夫才能完成。不过这就是我的人生目标。话说，既然你来到这儿，而且师傅不太知道这里是哪里，干脆我帮你个忙吧。我只需要有间像样的工房就可以，不过大概约需要80个宝石。古老的地下城的废墟充满宝石，沿着东北小径走上去就有一座地下城。我也不是不能自己去，但我去了，谁来建造这个地方？哦，开始推脱一些责任就对了。不要。但这个也是有趣的地方啊，就是有的时候就是你要看一下设定 RPG， 做 RPG 的人他会设定可以跟不可以这件事情，那你当然要看一下他们做不可以这件事情。从这里往东走，然后在分岔口沿着北方路走，就可以看到泰拉卡堡垒。好吧，那我们就先照着发现传送雕像。泰索斯有很多女神祭坛，女神可以把你提上空中，传送到另外一个地方。嗯，好。哦，这真的跟萨尔达一样哎，萨尔达也是有一招就是这样子的啊，就是你知道拿着剑冲刺的啊。那是史莱姆吗？勇者，你听得到我的声音吗？泰索斯的四尊泰坦巨人开始躁动不安。
尽管他们的灵魂被封印在四大地下城之中，但他们正利用自己不断强大的力量召唤出大量的怪兽。每尊泰坦巨人都创下了一名地下城看守者来维系他们的力量。你必须进入地下城并击败他们，以免后果不堪设想。一个挑战正讨论，正挑战正等着你挑战嘛。从向东前进，然后沿着小径往东北方走，找到泰索斯地座大地下城泰拉卡堡垒。被击倒可以复活，但是不能替我们战斗。OK。OK， 哦，可以冲刺攻击的话是不会损血的。啊，这个不错。哦，右下角那个看起来很像是成就哦。按那个加可以打开装备哦，开启暂停选单哦，不是这个。有啊，可以看到现在的地图哇，看起来这个整个地图应该是蛮大的。往东幽灵小镇，往西仪式山峰。哎，啊，所以我是要去哪里啊？是要往东吧？后面有一只大牛牛会攻击我吗？啊，我可以攻击它。哦，可以攻击他了。哇！这里。哦，泰拉卡小径，看来应该就这边喽。我们要拿宝石，宝石，宝石。哎，这个刚刚城镇里面也有那个传送点呢，碰它是不是就可以？哦，有，哦有，哦，哦，哦，所以我们到时候这个城镇应该会有很多东西哦。OK， 现在就是拿到一个传送点，但要怎么存档啊？哦，有储存并退出，所以随时都可以存档，那还不错。这个感觉很适合掌机模式玩。走楼梯的时候是不能移动的，很可爱。你要挑战艾拉卡吗？勇者的内心，勇敢不惧，不求攀升，舍弃你的财富，你便能进入此地。所以我要把我所有的钱丢掉。目前这个游戏的感觉是还不错的哟。抵达第二层和第三层后，花费的宝石什么什么，我没看到啊！喂，哇，好黑哦！战游戏嘛，呜呜，呜，要死要死！啊，小宝石，我要死了！啊，真的要死了！哎，用刀你可以把他的那个骨头打掉，哎。哦，不行不行，我不能死。等下等下等下，没有保命的东西吗？公主忘了把它拿来吃，所以我不能用它。哇靠，要钱才可以开。但他说死掉可以复活，死掉我就变成骨头了，可以复活吧？被骷髅头杀死，耶！所以是要花费九个宝石的意思吗？
叮，也是啊，之前体验版，我靠，要从这里开始哦。星级住宅，哎，他是，哦，喂，等一下，哇，可以放自己的家哎，那要怎么？又变动身了。为什么地毯？是椅子、桌子啊？关闭编辑器。我刚刚说那个，哇，还会下雨耶！好的，那什么？我本来担心今天会好，哇，这个下雨也不错，就是它的情境，我觉得美术跟情境都做蛮好的耶。然后我们又可以用传送雕像传送到这个地方，那我们就不用走刚那段路。我不知道这算不算是独立开发的那种游戏哦，其实我觉得美术跟整个那个是我很喜欢的那种感觉，就是就目前看起来，整个感觉就是蛮可爱的啊。然后，该有的细节都有做到，然后就最喜欢这种小品的，因为有时候可能整个玩起来的那个体验简单一点、单纯一点，其实也蛮不错。我看一下哦。花费宝石可以直通低楼层永久接近。哎，怎么又有人啊？普斯，众多商品欢迎选购。嗯，弓箭炸弹、地下城地图、生命药水。有少瓶子。哦，要瓶子才可以装药水哦。宝藏猎人，我拿到钥匙。哎，啊，我要怎么进去啊？哦，哎，它地下城的门口会换哎。靠呗，竟然有！哦，大家有看到地板有不一样颜色吗？那个好像就是陷阱哎，走下去会死掉的那种。哎，宝石，宝石，我们啊，我的宝石刚九个是不是就这样不见了？所以要收集80个宝石。分裂！我靠！玻璃回旋镖，玻璃制的回旋镖，死亡时会破裂，击中时能击晕敌人。啊！我要怎么用？装备。所以我选择它就是装备了。哦，有了。哦，会耗法力耶。哇，好赞哦！哇，这个好用哎！啊，哦，它需要12点的法力这样子。炸弹袋，玻璃制的炸弹袋，死亡时会破裂，可以让你携带炸弹来摧毁薄弱的墙壁和敌人。OK。欸，怎么走掉了？又恢复变回来原本的样子、欸。拉到后面来打比较好。哦，赞，玻璃弓，玻璃弓，哦，赞呢，yes， 拿到地下城地图了，啊，死蛇，我的天，气呀、啊。
哦，居然是蛇！啊，我就知道。大宝石，一种，32个金币。Oh yeah！几乎都是要打一下跑一下，哎、欸，我已经拿超过80个那个哎、欸，80个宝石哎、欸，好吧，要死了，哦，吓我一跳，玻璃法杖可以干嘛？哦 ，fireball， 哎、欸，啊，不是丢吗？完了完了，我觉得我不想死，我不想死，我先回家睡觉。妈妈，啊，不能走，啊，不行，什么？啊，拜拜 ，shit， 我的宝石应该不会全部都不见吧？有啦有啦，在吓死我了哦！不过他感觉就是可以一直重复，就是一直复活不会死嘛。然后你可以累积什么什么之类的。对，目前看起来感觉是这个样子。拜吧。呜 ，nice， 呜，酷哎、欸！哇，好可爱。建造一间诊所，建造一间锻造房。收到一个叫尼克的家伙寄来的信，信上说他想要来这里做一个关于地下城的研究，已经在路上了。这会他应该已经到了才对，但我还没看到人。你在泰拉卡堡垒周围的小径上看看有没有他的人影，说不定他遇到麻烦了。OK， 商店。这可以盖诊所，然后可以升级宝剑，可以买杂货，可以升级现有的装备。嗯，哇，我感觉不错哎。哦，可以提升生命值和法力，那当然是盖下去啦。我现在可以看到，就是这个格子上面有很多可以盖的地方，所以你就选一个你想要盖的地方。诊所还是盖在传送的，盖在我家附近好了。砰砰！错，我觉得它这个 tempo 是可爱又快速又不会太久，路都帮你铺好了。有新家具，我还有142，好，什么都不能做。好，先去看看。哇，有点像神奇宝贝哦。对话。Hey， 谢谢你为我们开设诊所。如果你需要一些提高身体韧性或增加耐力，只要给我们一些宝石就可以咯。啊，这个咧。哦，硬脱离真的很棒。我看一下法力提升55个宝石。击杀补充法力。哦，这个我需要。哦，他哦，我是要这个的，没有急杀补充生命的，没有这种东西。生命值提升，生命值提升，爱心生命值提升，生命值百分比提升。等一下吧，哦，他可以升10个，升到10个才会开下面这个，是不是？再来打一下下，看一下是不是进去就出来。哎、欸，不过我要先找那个尼克嘛，他不是说在路途上吗 ？Nick， where are you？ Nick， I found you， Nick。OK， 看到了，看到了。OK， 我现在可是经验满满呢。小喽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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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喽啰。啊！这个打的手感真的不错，蛮舒压的哦。
哦，好多啊，谢谢，我是尼克，你八成知道吧？你问我为什么来泰索斯，我能不来吗？这里的四大地下城，还有里头各种层出不穷的生物，研究价值多大啊！我路过这里，停下来研究这尊古代雕像，但是那些晃来晃去、恐怖的粘球、突然没礼貌的袭击我，我看到你这么轻易解决这些怪物，于是我想到一个方案，要不要结合彼此的想象？怪兽宝典。用宝典拍下去给怪物最后一击。哦，这个就是轩辕剑里面的炼妖壶的概念咯。我先来找一个试试看，因为这个看起来有点好笑。那小乌龟，呜！哦，真的是天书的概念。我们只要和格里夫说想要建设的地点就好，所以他是什么？你要这个？那就你跟他这么熟，就待在他旁边吧。嘣！嘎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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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耶！哇哦，是科学的耶！魔法线卷，稀有的魔法线卷在裁缝店中解除寻灵客的职业。目前是不是还没有裁缝店呢？试玩版不提供，哦，试玩版不给我们裁缝店。哇，可是其他的都可以有哎。玩游戏有赌博宝石。我觉得这个游戏看来没有那么的小哦，看起来好像蛮小，但感觉其实蛮大的。到柜台对面就可以查看我的研究报告。柜台对面，看一下回旋镖，魔力回旋镖，具有灵性的神木，为其木头材质灌入的力量。哦，就不是玻璃了。炸弹代工铲子，哦，好欸，我觉得还不错欸，就是目前我玩到现在觉得还蛮开心，但这个体验版看来这个东西还是蛮多，所以我觉得我可能还是要再花一点时间再继续玩。不过今天就算是这个叫什么痞子英雄泰索斯遗迹吗？泰索斯什么什么东西的这样子，就是我觉得，我觉得这个体验版可能不会一集做完，我可能要做个 Part 2 Part 3这个样子，所以说，我再找一个时间再来跟大家玩。那希望就是大家看到这影片，如果觉得我们影片不错的话，记得按赞并留言跟我们分享你的心得。好，那我们今天这一个痞子英雄的体验版 Part 1就先到这里喽，拜拜。订阅分享小铃铛给喜欢的你第一手最新的消息，给不喜欢的你第一手最讨厌的消息。